据台湾媒体报道，一群台湾的大学生24号在台湾立法机构门前表演杂技，希望引起当局和社会对年轻人失业状况的重视。现在台湾看杂技的人越来越少，这一群杂技专业的男大学生担心未来找不到工作，专门到立法机构进行呼吁，希望教育部门能够提供协助。有民意代表也表示，当局应该为这些拥有特殊专长的人才解决就业问题。那现在他们大学通常因为家境的关系可能都还要在打工，可是他们并没有什么打工机会。据报道，台湾教育部门承诺将在2013年结合劳动部门和经济部门成立青年发展机构，为有特殊专长的学子们规划未来的路。